Hello, 大家好，欢迎回到频道，我是柯油。那今天视频呢是拍一期 Tom Ford 2022年最近刚刚新出的三盘四色眼影盘。那这三盘眼影盘呢，它们有各自不同的定位以及颜色的色调，每一盘画在眼睛上以后给人的感觉也是全然不同的。这三盘延续了 Tom Ford 他们家一贯会有的那种非常简单的配色，很不起眼的配色，但是画在眼睛上以后就是很有质感，很有亮点的一个这样子的一个性质在。所以这三盘呢在试过以后各自有各自的优点。 OK， 那废话不多说，直接马上来试色以及看看他们的上眼效果吧。给大家从各个方面来总结一下我自己试用过这些眼影盘以后的感受以及感觉。我在下单之前，我一直以为36号和37号他们两个颜色就是从网图上来看非常非常的接近，但收到这个货以后，我觉得我第一个反应就是好像还是很接近，就感觉好像没有什么太大的差距感。但是直到我上眼以后，我才能够真正看到它的差别。所以这一点我觉得网图啊，然后他们两盘颜色就是拿在一起对比，你看两个颜色拿在一起对比，是不是感觉哇塞相似度非常非常的接近。然后35号不用多说，我看他网上的试色，这一盘当中的这个大闪片珠光色真的太迷人了，真的太闪亮太好看了。先给大家卖个关子，等会儿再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三盘当中我比较喜欢也比较推荐哪一盘。
这三盘他们这次的粉质非常非常的统一，就是统一的好，不会有其中一个颜色特别的干或者是特别的难上色啊或怎么样的，每一盘当中每个颜色都很丝滑。那这三盘最让我吃惊的一点其实是他们在手上试色以及画在眼睛上那种粉感的质感，跟他们家以往这些眼影盘不一样哦。以往的眼影盘可能会就是一个很舒服很舒服的干粉，那这次这三盘的粉质呢，它多了一点点湿软度，很像那种土豆泥的那种质地，在上眼的时候颜色并不会有那种起块啊或者是飞粉掉粉，就连这一盘当中这个大闪片珠光色也没有掉珠光在眼下的问题或者现象出现，所以这个粉质上质感的改变这次是非常非常加分的。他们画在眼睛上以后，除了就是这些比较黑一点的这些深邃色或者眼线色它会比较浓烈一点，像其他的一些颜色吧它会显色，但是保持了 Tom Ford 他们家一贯的那种显色但是又不那么那么显色的风格在。那我们各自来分析一下他们每一盘它的颜色以及我对他们的感受感觉。那我们先来说说看35号这个 Rose Tobus， 也是最最受欢迎断货断的最厉害的一盘。35号这一盘我给它的定位是那种深邃奶棕色，这个奶棕就非常非常的柔和，不会太过于偏向那种咖啡棕啊、这一盘说真的它颜色就单单除了这个眼线色以外都还挺淡的，就上面这两个颜色，这个是打底，这个是有一点点像那种眼中提亮非常非常细微的那种珠光。你看，我想着重的说一下这盘的这个奶棕色，我觉得它是一个完美的完美的打底色，不会太过于偏珊瑚粉，因为珊瑚粉太多的话看起来就是眼妆会有一点点那种吞吞的感觉，土土的感觉，然后它的颜色呢是完全可以显现出它的色调的。35号这个打底色它真的很好看，它是那种有一点点像奶黄粉色调，就有一点点黄调，但是又有一点点粉调，像画在我们亚洲人的眼睛上以后真的很自然，就完全看不出画了眼影的那种边界感。这一盘当中必须要夸的就是这个大闪片珠光色，你看这个珠光简直是不是要起飞的那种，它里面这个珠光颗粒是磨得很细的但是又很亮，我的天，这个珠光真的设计的真的很像一颗颗水晶钻在你眼睛上一样，完全不骗人的，就是你睁开眼睛的那一瞬间你会觉得自己的眼睛和眼珠子特别有凝聚力。那有些人会问35号跟1号 Golden Mink 像吗？我觉得不太像哎。 Golden Mink 这盘它的颜色画在眼睛上以后真的不是太深邃的，那这盘35号它从色调上来说就非常的不同，35号跟27号 Meteoric 做对比的话，颜色上来说我觉得除了打底色以外其他颜色色调都不是太接近，27号它画出来的妆容效果它会更加偏向于那种珊瑚金棕调，然而这个35号色是比较偏于奶棕的。35号我觉得它比较接近的应该是20号 Disco Dust 这个老网红，他们这两边的这个打底色颜色差距非常非常的大，我刚开始以为他们还蛮像的，上面这个完全金棕加一点点橘色调的是20号 Disco Dust 这个打底色，下面是35号。我自己的感觉在玩过这么多 Tom Ford 家眼影盘和玩过其他眼影盘以后，这一盘我觉得它的实用度是真的能够高达99%了，这是完全是满分了。所以对于新手来说这一盘能够很快速很简单的画出一个很明了然后又很有亮点的色调，特别是这个珠光色叠在上面以后绝对就是神级般的珠光。那对于老手来说呢，在叠加这个珠光色之前你可能会觉得这个颜色色调比较单调，但是上了这个珠光色以后你们绝对会因为这个珠光色完全被这盘吸引。那35号这盘眼影盘呢，我觉得它延续了就是 Tom Ford 他们家一贯有的那种眼影风格，就是它能够把你觉得非常普通非常没什么亮点的颜色画上眼的那一刻让你觉得哇塞整个眼妆看起来超级有高级感，很简单又很有重点的利用这四个颜色让你整个眼睛看起来既有神又很有吸引力啊！所以这35号我觉得它是这三盘就新出的这三盘当中我最最喜欢的。那我们来聊聊看36号 Tiger Eyes 老虎眼睛，它
它这个名字跟它盘点的颜色我觉得还蛮相称的，因为它的色调就是会比较偏向那种黄棕黄橘嘛。我刚拿到手看到它的粉质的时候，我就觉得啊，这盘可能会有一点点难以驾驭。而且呢，它这几个颜色在我做完试色以后，我觉得它颜色好浅啊。然后呢，会不会因为它这个质地让你的眼睛看起来非常的抛？直到我上眼画完这一整盘以后，我觉得哎，有一点感觉。先用这个金色的微光色做一个打底，它其实能够让眼皮看起来更加透了，然后眼皮上的纹路其实没有那么的明显了，然后慢慢的去叠加这个珊瑚粉色调，然后再用这个金棕色稍微去做一个眼尾的一个颜色综合。就是怎么说呢，第一步是金，第二步是橘，第三步又是金棕，所以让整个眼妆的色调一直包围着这三个颜色当中，反而整个眼妆出来是比较有感觉的。但是如果不用这个眼线色的话，整个眼妆看起来会比较淡，颜色不够深，所以最后再加一个眼线色其实是有它的道理，就是让这几个比较虚比较浮的颜色再用这个眼线色来去一下子把它们这几个颜色都包围住。我特地用这个深的颜色画了一个下垂型眼线，让整个眼睛看起来比较圆润比较大比较有神，是吧？这两边眼妆的对比就可以看出来。这盘颜色我在试完色以后，我觉得它的颜色很可爱，三个颜色当中都是有那种稍微微闪的珠光在里面，但是它并没有让你眼睛看起来很抛或者很浮肿。当时做完试色以后，我觉得这三个颜色是比较偏向于那种可爱活泼，像游乐园有的那种年轻感。不过我觉得它如果作为一个 day to day 就是日常盘画的话，可能就没有那么的日常感。不是说它非常浮夸，我们每个人去的场合不同啊，然后做的事情不同，我觉得它可能就是更加局限于我的理解啊，就是它更加局限于那种什么夏日派对啊，然后或者你去海边啊什么，就比较有活动力的东西或者是场合的话，这眼盘我觉得会更加适合。我们来聊聊看37号 Smoky Quartz。这一盘它并不比35号的热度弱，它在网上其实还挺火的，很多地方比如说丝芙兰啊 Beautylish 都在断货。我当时看到这盘的感觉，我真的是觉得它跟36号就是 Tiger Eyes 我刚刚说过的这盘很像很像，颜色很像。不过拿到手以后啊，然后它的质地以及手上试色的效果完全完全完全不一样。这一盘它跟35号一样，能够打造出一个很深邃的眼妆，但是它的深邃感呢是更加偏向于陶土橘棕色，它没有大闪片珠光色，也没有打亮色。这一盘它完全玩的就是那种深邃路线，没有别的，就是深邃，就走深邃这个范。这个打底色就是一个很明显的陶土棕，中间这个颜色是有一点点奶橘色，但是还是会带有一点点陶土棕调在，最后这个颜色是有一点点像陶土红棕调的，整个颜色的过渡性非常的好看。这盘它画出来以后，如果你慢慢叠加，然后慢慢去晕染，它画出来有那种雾蒙蒙的感觉。37号它走的路线不像35号那么帅气和36号那么的稚嫩活泼可爱，它是比较走成熟御姐风的，画在眼睛上整个感觉，再加上它完全雾面的质地，整个眼妆给人的气场是非常强大的。它这几个雾面色被晕染开，如果晕染的好的话，我的天哪，出来的效果简直就是大师画出来的眼妆。我当时录了一个 Instagram story， 两条项链拼接是不是感觉还不错？看完那个 story 以后，我觉得哇塞，这个眼妆真的是完全就是我想要追求的那种感觉。整个眼妆如果大家仔细看的话，整个眼妆那种轮廓感，然后它里面颜色的晕染度非常的融为一体，就好像什么颜料粉轻轻的撒在你眼睛上，有那种毛茸茸雾蒙蒙的感觉，然后眼睛的框框就嗖的一下凹进去了，就眼睛显得非常的深邃，就是这一盘37号打造出来的效果，我觉得真的很神奇。刚开始还没觉得它怎么样，后面越看越喜欢。这种陶土橘棕色我觉得真是做到了挺高级的一个效果。不过反过来说，这一盘它全雾面的质地也成为它一个小小的缺点，全雾面的眼影虽然能够给你打造出一个很深邃很雾蒙蒙很漂亮的眼妆，很高级的眼妆，但是它就是缺乏了一点点那种珠光色的灵动感，所以总体整个眼妆出来是会比较偏向于成熟挂的。 OK， 那今天跟大家分享了这三盘新的眼影盘的试色啊，上眼效果以及我对他们的感受以后，我觉得总结来说我肯定是最最推荐，是最最喜欢35号的，因为它的实用度，它
眼妆打造出的那种成功度来说，这盘是非常非常高的，然后珠光色贼好看。36号和37号眼妆画出来的颜色色调我觉得其实还蛮接近的，但是质地完全不同嘛。36号是比较通透比较轻薄，但它的颜色就没有37号那种雾蒙蒙然后很有高级的那种雾面色的感觉，所以看个人追求，我自己来说我的第二选应该是37号。 OK， 那以上就是 Tom Ford 2022年三盘四色眼影盘的试色上眼效果，感觉我已经很久没有做眼影盘的试色啊，然后解说了，这次做得很开心，然后这些眼妆出来的效果也让我非常的有惊喜感，还蛮喜欢的。如果大家喜欢这支视频的话，不要忘记给这个视频点个赞，并且点击下面的红色按钮订阅的频道哦。那我们就下期再见喽，拜拜。